眼看胡八一无法脱身，胖子抄起地上一把斧子，对着红毛怪就是一记挑劈。奈何红毛怪刀枪不入，反手又将胖子一掌扇倒。红毛怪左脚踩住胖子胸口，胖子只能用手抵挡，一边高喊老胡。眼看兄弟身处险境，胡八一拿起地上掉落的冲锋枪，望向墓顶的天宝龙火琉璃鼎，直接3个点射向墓顶。天宝龙火琉璃鼎是北宋晚期金人古墓中一种阴险毒辣的防盗机关，顶峰先铺设一层极薄的琉璃网，瓦上有一袋袋的西域火龙油，在上边又是一层琉璃网，然后才是封土堆。只要有外力的进入，顶子一碰就破，西域火龙油见空气就着，盗墓者一旦接近就会瞬间燃烧，盗墓贼陪葬品墓主的尸身全会被烧毁。此时胡八一打碎了琉璃鼎，火龙油倾泻灌入墓室，只是一瞬间，墓室内便燃起熊熊烈火。摆脱红毛怪，望向燃烧倒塌的墓室，三人沿着盗洞钻出，终于返回了地面。到洞口，英子的猎犬在洞前等待着主人，三人死里的拖，在想起之前的诸般经历，免不得长吁短叹，但更多的是逃出升天的喜悦。三人在附近埋葬了童男女的尸身，胖子准备拿出香烟祭拜，没想到在口袋里竟然掏出了那一半的玉佩。胡八一怒骂胖子不地道，自己玩命，胖子还没忘记拿玉，英子为胖子作证。胡八一摸向自己口袋，掏出了另一半玉佩，二人不解地看着玉佩。英子说，可能是这对小朋友对胡王二人的感谢，想起地下寻找通路时，也应该是童男女在默默帮助三人，及时发现蝙蝠，并引导三人找到存放棺椁的房间。胡八一顿觉这次能成功逃出古墓，也是冥冥之中两个小朋友的帮助。胡王二人告别英子，并叮嘱英子要带领村民返回关东军要塞，拿出里面的物资与发电机。镜头一转，再次回到北京大金牙店里，老外带着翻译在店内挑选古玩。外国人看上了一个瓷瓶，看着胡王二人进门，大金牙打算请离闲杂人等，翻译哄骗老外有其他买家。老外痛快掏钱买走瓷瓶，看着大金牙手里的一沓美钞，胖子老胡满眼羡慕，送走老外跟翻译。大金牙忙跟二人吹嘘，原来卖给老外的瓷瓶是假的。大金牙问起此次二人内蒙之行有何收获，胖子掏出那对古玉，没想到这玉并没有想象中值钱。送的脸上那面具值多少钱？哪儿呢？拿出来瞧瞧啊！黑不溜秋的，没拿它呀？金的，凡是生黑锈的，那都是贵金属啊！就这玩意儿值钱，你怎么给扔下了？哎呦！哎！胖子气得直跺脚。大金牙发现胡王二人对古玩一窍不通，忙说以后收古玩的时候带二人一块长长眼力。胡八一叫停胖子，忙着附和大金牙，既然决定做摸金校尉，对古玩的知识储备当然是必不可少的。没想到大金牙却说，如今就有这么一个机会，国家的考古队要前往西域考古，需要懂得天文地理方面的人才，胡八一正好合适。胡八一觉得不妥，尤其是本次考古出自的竟然是一个美国女人。好奇的二人继续追问，原来这个美国女人的父亲同样痴迷西域文化，前几年跟随考古队前往西域，从此渺无音讯。这次他女儿也是为了寻找父亲下落。吃饭间，胡八一跟胖子聊起以后玉佩卖出，他打算分一些给乡亲们与英子，再拿出一些给自己在战争中死去战友的家属。胖子从小就有一个当兵的心愿，奈何父母走得早，一直未能如愿，索性为了帮兄弟完成心愿，也打算把自己的那份拿出来，帮助胡八一完成愿望。胡八一打算先去考古队那边看看，万一有些还能拿到一笔不错的收入。拿着大金牙提供的地址，胡王二人进门前，胡八一特意叮嘱胖子别说关于项目的任何事。接待二人的是一位戴眼镜的古板中年人，开门见山的问起胡八一与胖子有什么样的本领。眼看兄弟跟自己被轻视，胖子非常恼火，争吵声引来一位姓陈的老教授的注意。在陈教授的询问下，胡八一跟王胖子才正式自报家门。交谈中得知，大金牙已经把胡八一的信息简单的告诉过陈教授，但最重要的是需要掌握天星风水术。我们这次破格招聘领队还有一个特殊的要求，就是天星风水术。陈教授，您说的这种天星风水啊，又名天穹倾囊术，是16字阴阳风水秘术中的天字诀，又是最晦涩难懂的一招。这可真是撞到枪口上了。爷爷留下的书中讲述的正是这方面的知识。说着，胡八一便将书中内容向众人讲解了一番。只见他口若悬河，将晦涩难懂的分经定穴之术
分析的头头是道，就连门外的学生都被他的讲解吸引。陈教授当即就决定由胡八一来担任本次考古活动的领队。陈教授说着，便请出一位女子，此女名叫雪莉杨，是美籍华人，其父亲和陈教授是多年好友，也对精绝文化痴迷。去年他曾和一批中国探险家去新疆寻找精绝古城，结果却一去无回。本次新疆考古正是杨小姐出资赞助，一方面她要完成父亲的夙愿，继续寻找精绝古城，另一方面她也要寻找父亲失踪的相关线索。听了胡八一的讲述，他心服口服，但对于一旁的胖子，他却丝毫不给面子。王先生是和胡先生一起来的吧？不知道王先生有什么本事？这次去沙漠事关重大，我们团队不需要没有特殊技能的。胖爷可不是好脾气的主，看到雪莉杨看不起自己，便吹嘘自己曾经在新疆尼亚绿洲剿过匪，更是从匪首那里缴获了一块玉佩。胡八一看到胖子开始胡说八道，不禁无奈挠头，心想这下该如何收场？岂料陈教授和雪莉杨对胖子的谎言毫不在意，却对那块玉佩非常重视。二人一番查看后便不再多说，更是直接同意了胖子一同加入考古队。原来胖子这块玉佩上歪歪扭扭的图案正是灭绝已久的鬼洞族的文字，而根据传说，精绝女王正是鬼洞族人。加之这块玉佩来自尼亚绿洲，陈教授和雪莉杨推测，这块玉佩肯定与精绝古城有着莫大关联。我觉得那块玉应该会和精绝古城的秘密有关，但是现在还不能确定，只有找到那本笔记本，也许才可能会有答案。但愿如此吧。来，我们再研究一下路线。好。胡八一和胖子加入考古队，一起踏上了寻找精绝古城的道路。然而事情远远没有他们预想的那么简单。原来考古队此次并不是直接前往新疆，而是要绕到昆仑冰川。得知此消息后，胡八一情绪激动起来，说什么也不愿意去。原来胡八一曾经在昆仑冰川当过兵，在那里他遇到了许多无法解释的事情。有一次，胡八一和战友一起运送物资，行至半路，卡车突然撞上了一团蓝色的东西，二人慌忙停车查看，发现竟是一只通体闪着蓝色荧光的小虫子。它看起来像是某种瓢虫，那晶莹的蓝色甚是好看。战友将它带上车，准备回去后给其他人欣赏一下这美丽的小生命。可是卡车突然出现了故障，怎么也发动不了。无奈之下，胡八一只好独自去附近的兵站求助。可当他带着元首回到卡车处，却怎么也找不到战友，只在地上发现一片人形的灰烬。正当众人疑惑之时，山谷中一个蓝色的火球飘然而出，正是那蓝色的小瓢虫。只见它飞快地撞向一名战士，就在撞上的一瞬间，那名战士身上燃起了熊熊火焰。胡八一震惊不已，此时此刻他丝毫看不出这蓝色有何美丽之处，只觉得那蓝色的火焰仿佛来自幽冥一般，瞬间就将那名战士化为灰烬。听到这里，雪莉杨和陈教授拿出几张照片，他们让胡八一辨认是不是他见过的蓝色瓢虫。原来它的名字叫做火瓢虫，是一种传说中的生物，目前只有古老的考古记录中才能查到。小胡，是他吗？